收到我寄给你的生日礼物没？还没。快递怎么回事呀？我算好了时间的，会不会赶不上你的生日啊？也可能到了，但是我不在家。你上哪儿去啊？准备出门过生日。这不是还有2天吗？我有点急。我要跟你一起过。怎么了？他又回来了啊！不行，我要换身衣服去机场接他。哎，谁在裤衩？从那边飞过来要10多个小时呢。也是啊。嘉云哥，你好。哎，你不上课啊？抽空回家一趟。好。我还在英国会一段时间，如果你再回来的话，有什么事可以联系我。谢谢。先生你好，为您把衣服收起来吧。哦，等一下。好，谢谢。不客气。Incoming message.有人来接你吗？我可以送你啊。不用了，杨晨来接我。谢谢。不客气。Ladies and gentlemen, we will be passing through turbulent air. For your safety, please remain seated and fasten your seatbelt. Thank you. E785出什么事了？飞机遇到强气流，雷达监测不到。走，我们赶紧去看看什么情况。这什么情况呀？都晚了半个小时了。这飞机怎么还不到啊？都那么久了。您拨叫的用户暂时无法接通。您拨叫的用户暂时无法接通。机上洗手间暂停使用，正在上洗手间旅客请取消好扶手。教员哥，如果我们这次能平安落地的话，
我让他一辈子幸福的。 你放心，我们一定会没事。但是，如果我不够幸运的话，你能替我告诉他，我不能。这件事情一定要你亲口跟他说。 要commencer à